一家人在一起吃什么都好吃。今儿个咱们家娃子想点葱姜水，花椒水得泡上点，咱们多泡点花椒水，多泡点有味儿，起点花椒水，盖上碗。这姜跟葱咱们切上看，这个剁在丸子肉里头不行啊，都糊了一炸，带上围裙儿，炸丸子干净点，省蘸油。我这几乎油精，都是咱们给人炸的花生油，这油不少，吃了个糊里。戴上手套，准备下手。这个盆太小，倒个盆，放盐，就放了几个鸡蛋，放点花椒水，再放点葱姜水。馒头搓好了，放上。我觉得这馒头两个都不多，这馒头不大，咱们馅儿多。又放一个馒头，我觉得这样差不多。你看看，不行，咱们先炸俩再尝尝呗。对，咱们先尝一个吧。好，尝着起炸俩。先尝一尝，炸上几个尝一尝，弄小一点，看看咸淡。来，给我一个，尝一尝。我觉得咸淡还行啊。我尝尝。行了，挺好吃，我吃。咱就行了，挺好吧？好，那咱们就这么开炸，开炸！不说两个忙着炸丸子了，炸了这么多了，锅里还有，你看这馅儿弄得太多了。慢慢吃呗。咱们不仅大碗吃肉，还要大碗吃丸子。一家人在一起吃什么都好吃，丸子全下锅了，这项工程结束了，看炸了多少。这炸着两盆了，这锅里还有的。弟妹把那馒头皮还撕这么碎，准备喂鸟。你炸的高出来，这不容易往起。扔到这个彩缸顶上，鸟就过来吃了。呀，好些个鸟儿，满圈给稀缺什么的，他们肚里没有吃儿。我经常给他们扔包子往上。炸丸子的这渣子拌了点馒头，给狗准备上，让狗也过过年。